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我也是今天才知道，用桂圆搭配红枣，原来作用这么厉害。老一辈人的方法，可以帮助我们解决很多问题，但是还有很多人不知道。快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说起桂圆，它应该还有一种叫法，龙眼。很多人傻傻分不清。其实桂圆和龙眼是同一种物质，只不过叫法不同罢了。龙眼指的是刚从树上采摘成熟的水果，而桂圆多指干货，是龙眼经过分级、烘焙的一系列步骤加工得到的水果干制品，是一种特别多见的热带水果。由于含有大量的糖分，使桂圆的肉质特别的甜美。而且桂圆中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氨基酸、蛋白质、钙质等成分。平时多吃桂圆，好处是很多的。我们先将桂圆肉给剥出来，用指甲在上面掐上一个口子，就可以很轻松的把桂圆肉取下来了。桂圆肉剥出来之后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现在把桂圆壳放入大碗中，加入清水将它清洗干净。很多人剥桂圆，桂圆壳都是直接扔了，那真的是太浪费了。其实桂圆壳当中的营养价值也很丰富，含有黄酮类、多糖类等多种成分。所以平时只需要将它的外壳清洗干净，其实桂圆壳也是可以留下来煮汤，营养价值是很高的。清洗干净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再把桂圆肉给清洗干净。桂圆平时我们也经常吃，尤其是拿来泡水或者煲汤等等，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。洗干净放入盘中备用。下面将桂圆壳倒入锅中，再往里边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的量要一次性加够，中途不要加水，要不然会影响它的营养。现在先将桂圆壳煮上10分钟，让它的营养充分的释放出来。接着准备5颗红枣。红枣是我们生活中最为常见的一种水果，一年四季，无论哪一个季节都可以食用红枣来养生。新鲜的红枣水分足，营养价值也比较高。红枣晒干之后可以蒸煮、煲汤，或者直接食用，好吃又营养。将红枣放入大碗中，加入清水把红枣打湿，再加入1勺面粉，下手把红枣抓洗干净。红枣的表面有很多褶皱，很容易藏匿一些污垢，还有虫卵，简单的用清水洗是很难清洗干净的。而且红枣在采摘和晾晒的过程中，都会沾染很多灰尘杂质，只有将它清洗干净了，我们吃着才能更加放心。而面粉的吸附力很强，可以让红枣褶皱里的杂质更容易吸附出来，清洗得更加干净。抓洗大约1分钟，再换清水多漂洗2遍，将表面的面粉漂洗干净。洗干净放入盘中，用一根牙签在红枣上面戳一些小孔，这样红枣的营养成分更容易释放出来。再准备一把枸杞，将枸杞清洗干净，
枸杞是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一种食材，也经常用它来泡水，或者用来煲汤。冬天寒气逼人，人们习惯将自己裹进厚厚的衣物中，以助自身阳气，抵御寒冷。枸杞能平补阳气，特别是和大枣、龙眼搭配，效果更佳。10分钟之后，打开盖子。现在看看，汤水的颜色已经变成了这种淡黄色，说明桂圆壳的营养已经充分的释放到汤中。现在就可以将桂圆壳捞出来，直接扔掉了。捞干净之后，再把桂圆和红枣倒入锅中，继续煮上10分钟，将桂圆和红枣的营养充分煮出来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一个免费的 like。 对您来说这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临出锅前再加入枸杞，煮上2分钟就可以关火了。闻起来真的好香啊！现在汤水的颜色变深了很多，营养已经充分释放出来了，喝起来口感甜甜的，很好喝，比喝饮料舒服多了。如果是喜欢比较甜一点的，大家还可以往里边加入适量的冰糖或者是红糖。现在天气很冷，来上一杯，暖心又暖身，而且它的营养价值很高，坚持喝会给你带来很多惊喜。在冬天，我们也可以将它放入保温杯当中，这样一来，里边的水就不会凉了。这样煮出来的桂圆红枣枸杞茶，放到保温杯中，能够喝上一整天，并且里边的食材还可以泡上好几次，走到哪里都可以喝到热热的桂圆红枣茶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